湖南衡阳厨师到娄底双峰做升学宴，吃什么菜？早上6点多带菜来到娄底双峰，做10桌升学宴。8点多到达主人家，今天准备2个香梨土灶。今天是衡阳口味菜12道，全部新瓷碗。先把碗清洗干净，做今天第1道菜衡阳土头碗，又叫7层宝塔。7层美食堆成宝塔形状，碗中放10个咸鸭蛋打底，第2层糖水煮红枣，浇到碗中。第3层放入锅烧丸子，又叫红薯坨坨，满满铺1层。第4层铺上黄雀肉，整齐码好。黄雀肉是大家都喜欢的。第5层铺1层蛋片。第6层衡阳手工鱼丸。你在哪个城市看视频？今天把我们家乡美食带到外地，喜欢大家喜欢。做好的衡阳土头碗放入蒸笼，大火蒸1个小时，浇上第7层面子可以开餐了。恭喜小李同学考到我们衡阳师范学院，亲朋好友都来祝贺小李同学前程似锦，以后又多一位好老师。爸爸妈妈脸上都洋溢着幸福的笑容，父母之爱子，则为之计深远。这一辈子的操劳也是为了孩子。今天第2道菜衡阳卤味河拌，拌好的卤味放入香菜，就这1碗菜可以干3碗饭。第3道菜猪肚鸡汤，土鸡和猪肚炖煮1个小时，汤汁浓白喷香营养。第4道菜糯香玉米蒸排骨，新鲜排骨冲水腌味后放入糯米，搭配玉米摆放碟中，蒸1小时，排骨软烂，混合着玉米香。第5道菜原汁炖老鸭，选老鸭用毛菜油翻炒炖煮，老鸭要炖1小时，有点烂又带点嚼劲。第6道菜衡阳扣肉，扣肉要蒸1小时，软糯弹牙。第7道菜把嘴巴甲鱼，汤汁都把嘴巴。好吃，这里好。第8道菜口味牛蛙，红辣椒搭配牛蛙，衡阳口味菜，香菜点缀一下。第9道菜芹菜炒牛肉，雪花牛肉用小米辣和黄贡椒混合炒，牛肉全部是人工切小片，满碗1大锅，全部打满。第7道菜酱椒多宝鱼，新鲜打养衡阳过来的鱼，现场处理上蒸笼出餐，入口就是鲜。最后时蔬和面点。今天1桌菜，你们喜欢哪道菜？还有哪里的朋友喜欢我们衡阳菜呢？老板娘喊我们吃饭，这些喝的不要给老板娘收起。最后我们全部收拾好卫生，